世界单身的人似乎越来越多。作为人类最忠诚的朋友，好开心可以每天陪在他身边。但是你也单身太久了吧，快醒醒。虽然单身生活也挺享受的，可以尽情兜风，还能一起做梦。呜呼，他也总说有我就够了。不过呀，我可不放心，他一直一个人。我会努力陪他久一点，也希望能有一个很好的人比我陪他更久一点，用我所有的罐头做担保，一定要帮他脱单。人家也好久没有亲亲了。